今天要报的东西，不是今天在现场做，对，然后是一个就是筹备蛮久的活动，对，然后我们是那个台大黑客松，然后就是我们基本上就是一个学生团队，然后我们下个月要，那个项目就是刚在台下推给我的，对，然后那个。我们下个月就是7月21到23，然后要办一场黑客松，然后这场黑客松就是在花博纪念馆，然后大概有500个人要参加，然后我先介绍一下，就是台大黑客松，它就是一群那个原本是一群台大学生发起的活动，然后它就是主要就是办黑客松，然后它也算是一个台大的社团，然后。我们今年的做法就是跟往年有一些不同。那最大的不同是我们往年通常都会有那个大会的奖项。那大会的奖项，它基本上就是一种类似竞赛的黑客松。那为什么会就是今年把大会奖项取消？那为什么会取消？就是因为往年那个我们找的评审好像就是没办法让所有人都满意。然后或者是其实不只是让评审把他所有满意，还有一点就是说那个在评分的时候，因为时间可能不是很够，然后就会有些团队他们只有一两位或是两三位评审评到他们，然后如果那一两位两三位评审如果有点雷的话，就是会让有些人就是开始有点不满。对，那基本上黑客松本来就不是一个就是强调竞赛的一个活动，所以我们今年就是决定把大会奖项取消。好，那就是特别想这件事情，是因为它跟往年不一样，所以如果对台大黑客松之前有疑虑的那个，今年可以来试试看。好，然后那个今年就是我们主要是重交流的活动，那我们要怎么去呈现这个交流的活动呢？那就是我们规划了，我们把往年很多。基于竞赛的活动，把它转化成一个交流的形式，或者是我们把一些外面知音社群，就是会有一些活动，比如说BOF 可能有参与研讨会的人，大家都会知道，它就是一种那个大会议程都结束之后，然后在晚上会举办一个非正式的一种主题的餐叙，它是跟晚餐一起进行的。然后就是我们加入了一些研讨会的那些活动。然后这边就是我们主要加的，就是闯关活动。闯关活动是那个其实还不是非常重要。对，那主题参与就是刚刚讲的那个 BOF。那 Meta Time 就是我们会找一些那个以前是所谓的评审，但是我们现在就是找大概今年大概找了50-60位那个就是 Mentor， 他们就是所谓的技术或是领域专家，然后他们来在黑客松的期间，就是3天的时间都会注点，或者是跟就是来会场跟参赛者聊一聊，那他们就不会打任何分数，所以参赛者都可以非常放心。就是如果有任何问题需要请教，他们都可以来。然后 mini demo 就是我现在做的事情，就是我们在黑客松期间会排更多的时段，让想要 demo 想要把专案那个秀出来的人，就是可以来做 mini demo， 那它就是很短的时间。那 mini demo 还有一个功用就是说，因为我们把大会奖取消，可是我们保留那个人气奖项。人气奖项其实就是评审是所有的参加者，所以会场参加者越多人知道你的作品是什么，你就越有机会拿到人气奖。对，好，那导游行程其实就是 GB 还有一个导游行程，就是我们主办单位会开团，然后介绍那个是会场的专案。那技术协议就是我们会找一些那个。一些公司，他们厂商，他们愿意提供技术资源，比如说 API 或者是硬体或是软体，然后让参加者更有更多资源可以开屏。好，我觉得我时间不多，我们要继续跳。这边就是那个一个交流活动。好，然后我们今年还有规划，就是12场讲座跟2场工作坊。那这跟往年有一点点不同的是说，今年的讲座跟工作坊都是我们自己找的。那往年有点不一样，就是往年那个有时候他的讲座或者工作坊会是跟赞助商就是一起就是相关性比较大的，对，所以有时候就是讲座就是讲一讲可能会就是提到很多就是企业的奖项，那企业奖项基本上就是大家已经听过，因为企业奖项通常在黑松之前我们就会办一些讲座，对，
那所以今年的讲座跟我都是就是有些就是蛮特别，就是针对我们的今年的主题。那因为我们的主题今年是资料科学公民科技，所以我们会找相关领域的专家，比如说我们会找那个林祖瑜，就是卧槽的那个执行长，然后来讲那个卧槽在公民科技的一些尝试。然后我们也会找那个就是台湾资料科学协会理事长，就是陈胜伟博士来讲，就是从大学到人工智慧。那陈胜伟的讲座比较特别，他是一个半小时，他就是比较长的一个讲座，他是算是 keynote， 因为他是第一场讲座。然后我们还有那个就是企业奖是保留的，就是今年有很多企业奖都是公家单位，比如说经济部、交通局，或者是TCOM 是跟台湾黑客年会还有工研院一起合办的。然后还有农委会的企业奖。农委会的企业奖比较特别，它就是农业开放资料平台，然后就是可以用这些开放资料去玩，对。好，然后这是 TCOM 的黑客松，TCOM 的自然黑客松，它就是我们的其中一个企业奖，然后这个是我们今年就是选出了非常多的，我时间到了，好，剩下就是大家都看光了，对，就是我等一下会把简报释出，然后好，这样，谢谢大家。好，谢谢您。那今天黑客松的活动大概就到这边了。那结束之前，我稍微提醒大家一些事情。第一个就是今天，我们的 Grant 已经开始接受提案了，大家不要再忘记。如果你今天就是提案的话，你会有很长时间让社群给你回馈，所以你会比较有机会可以不断的修正你的提案。所以如果今天大家有对这个兴趣，尽早去提案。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早上也稍微提过，如果你有那个资助。有认领进里面黑客松的话，下一次来你可以提出收据，然后给你收据入场，这样就不需要跟那个线上其他大家去抢票，我们把那个票留给没有资助的人，这样大家都可以一起来参与。好，那接下来就是如果差不多这个时间点，大家可能也都饿了，所以我们在回去之前，因为外面还有一些食物是留下来的，我们做餐盒，所以走的时候如果你已经先饿，可以带先走，这样我们也不避免食物的浪费。好，最后还有两点就是你。脖子上的这个情绪，好，记得要归还。然后呢，自己找别人的东西带来的东西，不要再忘记带走。每次都会有忘记带上水壶啊、笔啊，还有充电线啊，真的晚，好，真的晚，不知道是的下。OK， 所以大家记得要把东西带走。那我们今天活动就到这边结束，谢谢大家今天来参与。那我们期待下次再跟大家见面，谢谢。那个下次黑客松是9月16号，然后那个。OCF 在9月11号到9月16号有办一个公民科技周 CPTech Fest 的活动，然后详细的这个议程跟活动呢，会在下礼拜二就是会再释出这样子。那如果有兴趣要参加的话，就下次的黑客松会在下礼拜9月16号的礼拜六，那地点可能会不是在这里，可能是在。但也是在中研院啦，对，但可能会找一个稍微再大一点的场地这样子。这个他准备。